您好，我是昆仑刘石。上文书啊，咱们说到这雍亲王的三阿哥，作为当时啊实际上的雍亲王长子，并没有在康熙59年被册封为雍亲王世子。这前文书啊，咱们已经交代过了，这事儿怎么分析起来都不合理。很大的可能性啊，爱新觉罗弘历在登基以后成了乾隆皇帝，把这件事情啊从档案里边给删除了。这里边啊，它肯定是有很多的机缘。首先一条说呀，就是这弘石啊，他死得早，雍正5年的时候他就死了，并且死的时候还顶了个恶名。再有呢，这乾隆皇帝啊，当人不当人，有意无意的，总是把这个观点拿出来示人。什么观点呀？他常说呀，他的皇爷就是圣祖仁皇帝康熙，晚年的时候在100位皇孙当中啊，最喜欢最爱的那就是朕公我了，偏疼偏爱不说呀，还拢在身边是单独教养。那意思就仿佛说呀，我们家这皇位来的，那我皇爷爷大概其啊可能是没看上我爸爸，是看上我这位皇孙了。他之所以啊让我爸爸胤禛接他的班，那完全是因为最后我爹得把皇位传给我。您听着挺绕脖子吧？其实这事儿挺简单，他就是想让天下人都知道啊，他皇爷爷最爱的是他。如果说呢，在康熙59年，康熙皇帝头驾崩的前2年，康熙皇帝把这雍亲王的世子的爵位啊给了他哥哥，哎，这瞎话以后啊就不好编了。那有人就说了，你怎么知道人家说的就是瞎话呢？哎，据后世的史料研究啊，这康熙皇帝对每个皇孙啊都很喜欢，都很爱，并且呢，这康熙年的起居注也好，清宫档也好，从记录上显示啊，当年和康熙皇帝比较亲密的孙辈啊，根本就不是弘历，那是这个废太子胤禛他们家的弘熙，还有呢就是老十四大将军王胤禔他们家的长子弘春。最让这乾隆皇帝挂不住脸的是什么呀？在康熙年的这些档案上啊，从来没提过他，就因为羡慕嫉妒恨，他把他三哥做过雍亲王世子这件事情从官书上抹去呀，要我看很正常。这件事儿啊，咱们一说一乐，不过有一点啊是可以肯定的，这雍正皇帝是真不待见他这三儿子弘石。就在雍正4年的时候，他把自己这个亲儿子过继给了他最大的政治对手胤祀。有人分析啊，这会儿雍正皇帝对自己这个亲儿子就已经起了杀心了。很多人都认为啊，处置完了老八，捎带手的就把这个自己不喜欢的儿子也处置了。说实话啊，我和他们的看法还真不一样。政治格局一时一变，不是到了最后关头啊，阿奇纳赛子黑，雍正皇帝也不会下定决心就杀了自己这两个兄弟，更何况是自己的亲生骨肉啊。但是从这一点上也足可以看出，这雍正皇帝是绝没有想把皇位传给弘石的心。这清朝的皇帝啊，把自己的儿子过继给自己平辈的兄弟，哎，更有甚者呀，把自己的兄弟过继给自己没有子嗣的叔叔，这里边啊用心险恶，有巨大的阴谋。我不说您不知道，我一说呀您就明白了，这是要干嘛呀？谋夺人家家产。您瞧，不论是这皇帝的儿子，还是这皇上的兄弟，到最后啊都得给封个王爵，然后分府令过吧。当然了，像康熙皇帝有那么多儿子，这王啊肯定是封不过来了。但是这成年皇子分府令过肯定是必然的，这朝廷得拿钱吧。这皇上把自个儿的儿子或者是兄弟过继给那些有钱的王爷，这最起码啊分府这份钱他省了，并且呀自个儿的儿子还白白的承继了那个王爷的家产。那有人说，就非得是过继来的这个儿子是这个王爷的世子吗？哎，这哪个儿子呀是这王爷的世子？其实这王爷说了不算，那是朝廷说了算，换句话说是皇上说了算。这雍正皇帝也是这么琢磨的，我把这弘石啊过去给你连亲王允祀做了儿子，到时候这世子的爵位能跑到别人身上去吗？实际上啊是给了这弘石一个好去处，
让他的儿子去接收这连亲王的家产了。倒霉就倒霉在呀，这红石真拿自个儿当成这个允嗣的儿子了。这八爷允嗣坏了事以后啊，这红石就时不时的给自个儿的这个前爸爸，也就是皇上写信，替允嗣啊求情申冤。这就是这红石啊眼里没水的地儿了。天下人呢都看出来了，这皇帝啊简直就是把这八爷九爷呀往死里整。你这红石啊在这场政治漩涡当中简直就是个小角色，你呀干脆抱胳膊根一边忍了就得了，起什么哄啊。这一下子就触怒了龙颜，才有了他后来倒霉的结果。关于这一时期的历史啊记录非常的少，所以说呢有的人跟我看法就不一样，他们认为啊这红石给八爷九爷求情在前，所以才被这雍正皇帝一怒之下过继给了老八。你呀也别这巴巴的给他求情了，干脆你去给他当儿子去吧，跟他过去吧。结果就是啊这皇帝革去了允嗣允唐的皇带子之后，也革去了红石的皇带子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被革去皇带子以后啊，你就不是皇族了，就是普通旗人，并且你的名字也会被在皇家档案玉帖当中删除。最厉害的就是你连爱新觉罗也不能再姓了。这之后的事儿啊，那又是谜案了。有一种说法啊，是这红石是被赐死的，说被革去皇带子的当天这红石就死了，是被这世宗皇帝一道旨意赐自尽的。这也成全了咱们今儿这话题，爸爸杀儿子吗？最有力的文献啊，就是清史馆协修唐邦志先生曾经啊出版过一本书叫《清皇史四谱》，提到红石的死啊，上边是这么记载的：雍正五年丁末八月初六日申刻，以少年放纵，行事不谨，消宗籍，死年24。并且著名清史学家孟森先生在他的著作《海宁陈家》一文当中也引用了这句话。也就是说呀，这孟森先生也承认这个说法。可是呢还有另一种声音，这要不见怎么就是谜案了呢？他们首先认为这赐死说呀时间上对不上，雍正四年被萧吉革去皇带子，雍正五年才死，这怎么能说是萧吉的同时就赐自尽了呢？这一年的时间哪儿去了呀？并且呀有人还做出了解答，谁呀？乾隆皇帝。雍正十三年，雍正皇帝爱新觉罗胤禛驾崩了，大行皇帝尸骨未寒，新君乾隆啊就跟这满朝文武说了，他说我这三哥呀从小啊性格不好，净招我爸爸生气了，于是啊就一怒之下把他过继给了我八叔允嗣。后来啊受到这个允嗣的牵连啊也被消除了宗籍，可是啊他必定是我的哥哥，所以说我决定啊把他的宗籍恢复，并且在这个世宗皇帝泰陵的边上给他建立一座园寝，把尸骨啊从遵化黄花山啊迁到义县。至于这乾隆前半截话说的是不是真的，说实话呀他不好考，要不然这红石的死因也不能成为这一代疑案。可是啊这后半截是真的，我亲眼得见看真真的呀，就在河北义县清溪陵有这么一座阿哥园寝，那里边啊埋的就是红石。得嘞，这个大清朝皇上爸爸杀自个儿子的故事啊我就给您讲到这儿，到了下一集啊更精彩。那一位大清国的皇帝杀的可不是儿子那么简单，他杀的呀是个太子。天不早了，您早歇着，咱们呀明儿见。